好，我们来看啊，这个旋翼头变形啊，硬飞的感觉。看双桨，然后尾巴就一直修，这样硬飞啊，容易再次失控。尾巴一直修正的感觉。这样很容易过热烧毁。没有异常震动的时候啊，尾巴就不会异常加速。你看，该动作的时候动作，